你要不打我们就报警了，你配合一下行不行啊？帮你看病你得通知一下你家属。我跟你讲，打了没让的通知过来。男子吐血进入医院急救室，病情危重的他身边却没有家人陪伴，医生焦急的询问他却一言不发，是他与家人产生了矛盾，还是其中另有隐情呢？上海市第六人民医院急诊科，晚上10:26，一名病人转院到了这里，来的时候病情就已经十分严重了，不仅吐血，排便时也伴随着大出血，在他的衣服以及嘴边可以清晰地看到血液凝固后留下的血渍。这个人名叫王武，进入医院的那一刻，他的身体已经游走在了死亡的边缘，上消化道的大出血，外带肾脏受损，尿毒症的症状已经很明显了，加上王武中度贫血，需要紧急进行治疗才能保住他的生命。对于这种重症的病人，很多治疗的手段都需要家属的签字才可以进行，可让人感到奇怪的是，如此危重的病情，患者的身边却没有人来陪伴。通过王武的陈述可以了解到，他是一名独自外出打工的漂泊者，之前一直在上海送快递，由于近两个月身体越发的乏力，加上精神不振，身体难以支撑起运送快递这样的工作，于是便离开了工作许久的岗位，回到了在上海的廉价出租房里。身体已经出现了不适的状况，王武却没有选择去医院治疗，反而独自忍受着病痛的折磨，一直到今天身体出现吐血的症状后，这才拨打了120。可是他来了急诊室，医生对于他的病情也有些束手无策，没有家属就代表着不能做血透，也就无法挽救他的生命。家里人呢，能通知过来吗？大酒店十点的时候，7-8点的时候最好的，这个时候都睡着了，等一天晚了。不是晚了，你晚你也要通知。你手机拿着，我给你打。手机快没电了。但是当医生要王武通知家人的时候，精神有些萎靡的王武却表现得很抗拒，理由是由于时间太晚，他不愿意去打扰自己的家人。这种说辞显然无法说服医生，医生的职责是治病救人，为了防止治疗中出现风险，只有家属出现在医院才能进行下一步的治疗。可无论医生怎么劝说，王武就是不配合，躺在病床上一言不发，这样抵触的情绪让医生也不免有些暴躁了起来。见此情景，值班的护士上前一步，从王武的手里拿来了手机，对着通讯录里标注为父亲的电话拨打了过去。可是王武的电话已经停机很久了，护士只能先记下号码，随后拨打了过去。那么王武的父亲能否接到电话？他对于此事又是一种怎样的态度呢？现在你儿子躺在我们医院里没有家人，你们赶紧家里人先过来一个人。报销的问题你之后再说好吗？男子吐血进入医院的急救室，原因竟是家族的遗传病，没有家人的出现，也就无法拯救他的性命。远在千里之外的父亲能否在这危急时刻赶过来呢？电话接通了，可王武的父亲在了解到儿子住院后，首先询问的却是医药费以及后续报销等一系列的问题，可以看出王武家里的条件不是很好。但是现在不是说这些的时候，最主要的是需要家属先来医院，对方同意了。或许王武的父亲并不知道自己的儿子病情已经非常危重，随时都面临着生命危险。由于没有家属在场，医院肾内科的专家也只能先保守治疗，用药物暂时稳住王武的病情，但是他们也不知道王武的身体究竟能支撑多久。那一夜，王武躺在病床上辗转反复，嘴边不断地呕吐着鲜血，被病痛折磨得身心疲惫的他，一直到深夜才在困倦中缓缓睡去。即便是这样，王武也从来没有问过自己的父亲会不会来。第二天清晨，王武醒了，经过一夜的休息，他的精神似乎好了很多，但是似乎是有了预感，王武在嘴边一直吆喝着自己的心脏快要停止跳动了。当医生为他诊断的时候，王武偶然的一句话让医生似乎明白了什么，原来王武的病并非是后天出现的，而是遗传，外婆和奶奶都有这个病，他的母亲就是因为这个疾病离世的，家里的哥哥病情也格外的严重，经常去做血透的他花光了家里本就不多的积蓄，王武为了家人才会不远千里来到上海打工，省吃俭用补贴家里。从身体出现不适的那一刻，他就已经明白，或许家族的命运就要降临在自己头上了。或许这个世界最大的病就是穷，穷让王武没有办法去改变自身的现状，也没有想过要治好自己的念头，对他而言，死亡或许才是最好的结果。
你爸爸的火车票已经订好了，下午2点的火车票。快快办出门手续，我要回去了。回头打个电话叫我家里人，你不要过来了，就浪费那个火车费。但生病要紧的呀，这么好，你就在哇就说。王五的父亲乘坐的是下午2点的火车，那是他们所在的城市最早能到达上海的一班列车了。可王五听到这个消息并没有什么感触，家里已经什么都没有了，就算是来了把自己的命暂时捡了回来，也不过是在医院里欠下一大笔医疗费用，到时候用什么来还呢？想着自己家里未来的处境，王五不愿治疗了，现在只想回家。被病痛折磨多年的他早已经没有了求生的渴望，医生为他进行紧急的救治，在他看来不过都是无用功，倒不如就让自己安静地躺在病床上，静静地等待着死亡的到来。从清晨到傍晚，王五的身体状况越来越差，一直强忍着没有哀嚎的他也开始不断地嘶吼，似乎这样能帮他减轻伤痛。再往后，王五似乎连嘶吼的力气也没了，只能躺在床上不断地看着过道上的时钟。此时的他突然想见一见自己的父亲，或许这也是他人生中所见的最后一面了。那么王五的父亲还能及时赶到吗？本来以为他比他哥哥好一点，那既然到这个地步，这样就弄他更痛苦啊，就干脆送给他走了。男子吐血进入医院急诊室，保守治疗一天后，病情突然恶化，生命危在旦夕。已经坐上火车的父亲能否在最后的关头赶到，等待他的又将是怎样的命运？王五的父亲乘坐的火车下午2点出发，晚上10点才能到达。正当他焦急地往上海医院赶来的时候，晚上9点40分，王五的病情突然恶化，身边的仪器也发出了尖锐的警报声。值班的医生第一时间聚集在王五的周围，对他进行紧急抢救，一次次的按压心脏，一点点地供给氧气。经过了30多分钟的紧急抢救，王五终究是没能等到父亲的到来，心脏停止了跳动。11分钟后，一位白发苍苍的老人赶到了医院的急诊室，他是来找自己儿子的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在他身后被盖上白布的病床上躺着的就是他的儿子。到了离别之时，父子还是没能见上最后一面。听到这个消息时，老人面露悲痛，站在王五的病床前，想要说些什么，嘴巴张开却什么话也说不出来，只能用手紧紧地握住王五还留有余温的手臂。老人静静地看着王五，似乎要把儿子最后的模样深深地印在自己的脑海里。不知道老人站了多久，看了多久，对于父母而言，最痛苦的事情莫过于白发人送黑发人。他竭尽全力保住了自己的大儿子，只是没想到自己的小儿子却先走了一步。他坐在凳子上，对着医生说着，儿子患了这个病就是痛苦地活着，早点走对他也是一件好事。我们知道这些不过是老人安慰自己的话，从老人泛红的眼眶和不断观望着王五病床前的模样就能知道，他并非想象中那样洒脱，只是作为一个父亲，他把伤痛都留在了自己的心里。老弟，你太没护照了，非常喜欢这个大的一个还乖一点。王五是老人最喜欢的儿子，从小到大都没有让他操过心，现在不用操心，以后也用不到了。在医院里待了一夜的老人似乎想了很多，他没有见到儿子最后一面，所以希望把儿子的眼角膜捐出去，让其他患者用儿子的眼睛看看自己的模样。可捐献的手续需要在患者死亡前做好，老人错过了这个时机，已经没有机会了，只能落寞去缴费，然后带着王五回家，回到他生活了几十年的地方。有些离别是为了更好的相遇，有些离别变成了永别。我们不知道老人是带着怎样的心情回的家，也不知道在家治疗的哥哥听到弟弟的消息又是一种怎样的想法。但是炮弹不会同时降临在同一个坑里，苦难也不会全部都聚集在这个家庭，生命从出现的那一刻总能在昏暗中找到一条出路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不妨点赞收藏加评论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